小可爱，你可以帮我写点东西吗？嗯，喜欢我？讨厌。好了，我帮你升级了你喜欢的心仪时钟。你摸摸这布料，像不像做你男朋友的料？是在喊喽？你知道吗？我喜欢哪一套制服吗？哪一套？被你制服。你真是有够土的，够了哦。其实我还是有缺点的。哦，有在反省吗？缺点你。滚吧，还是小姐姐们靠谱。浮生未情歌，邀你梦回千年汴京。